好，我们接下来总结一下今天的所有的内容啊。今天前面呢刚开始啊，给大家介绍了一下就是 GS 的一些相关的概念啊。那这个呢就是以了解为主啊，你看一看，知道这么一些知识啊，知道一些这么一些说法啊。然后 GS 本身是什么？它是一门单独的一门编程语言啊。绝大多数情况下，我们把它做的是客户端的脚本语言，它主要的运营领域是客户端啊，最擅长的就是客户端。但是现在它也能够用作服务端的，也能够用啊。但我们现在这个阶段呢不讨论，后面会有专门的，就是讲比如讲 Node 的时候，讲 Node JS 的时候，它才能够用作服务端。那正常情况下呢，都是能运行在客户端，就是浏览器上的。然后它的发展历史呢，你瞅一眼就行啊，关系不大。那后面它的组成呢，就首先有一个基本的语法是 ECMA script， 我们读作 ECMA script。然后它又有呢，代表的是这个语法，它有具体的版本。我们常用的就是5的版本，啊，就 ES5， 啊，常用是个 ES5 的版本。我们通常会简称我叫 ES5 啊，它是主要是相对于后面的一个 ES6， 啊，主要是区分一下它们两个，它们的区别有点大，就是新增了很多的一些东西在里边，啊，但我们现在都是以 ES5 为主，先介绍。后面呢，在 ES5 的基础上，会给大家再介绍呢 ES6 的语法。所以现在是以 ES5 为主。然后呢，它还分为一个 DOM， 就是操作 HTML 的 ；BOM 呢是操作浏览器的一些相关的方法。那整个呢就是 JavaScript 它的内容啊。那后面具体入门，从入门开始就是我们的具体的语法了啊。首先怎么去写这个 JS， 三种方式啊，行内的。这个标签当中的啊，然后呢 ，web 的啊 ，web 引入的，然后变量的声明，那注意主要是变量的这个命名规则啊。那前面一个 var 这个关键字的话，应该没问题。对，记一下这个三个字母啊 ，var， 它用来声明变量。那后边主要是命名规则啊，你别违反它这个规则啊。好，那后边这个规范的话，就是我们就相当于是大家一起约定的。你遵守最好，啊，不遵守呢，那你自己和自己玩啊，你自己写代码自己测没关系。但如果说是放在就是一个团队里面，大家一起开发一个功能的话，你可能你不遵守规范呢，可能会被别人吐槽，你这个变量起的呢没有意义，他不知道什么意思，别人看你的代码不知道什么意思，他还得去看呢，就是上下把用到的地方看一下，最终猜出来它是什么意思，这种代码看着很烦。那所以有可能你会被别人吐槽，但从语法上没问题啊。那所以是大家约定的一个规范，建议呢都遵守啊。然后做了一些变量相关的例子啊。然后呢是数据类型啊 ，ES5 这个语法里边六个数据类型啊，数字、字符串、布尔值，然后 undefined 的 none， 还有一个这个对象 object 啊。对象呢现在是先知道有这么一个数据类型。我们后面再专门介绍，然后涉及到这个类型的判断，实际上获取一个变量类型，我们介绍了一个 type of， 但是它呢对这个 num 这个值判断的不是很准确，它把 num 也判断成为这个 object 了，这是一个特殊的地方，判断的不准确，但其他的呢都没问题，然后是涉及到类型转化的，那主要是介绍了一些方法或者函数。主要是字符串的有个 toString 的方法和 string 的这么一个函数，那还有一些我们叫比较巧的用法然后数值类型的 number 函数，然后 passInt 转化成整数的 ，passFloat 转化成小数的然后呢或者用一些这个正负号呀或者一些运算比较巧的一些使用，然后布尔值转成布尔类型，那有个不等，注意把它呢和后边的那个两个等号的判断。区分开，有些特殊的地方，比如就那个零，字符串的零，他们的结果就是相反的，就不一样啊，这特殊的地方。然后是操作符，那操作符呢，加减运算符，加减乘除，取余，然后呢，异位运算符就是加加减减，他们有前置和后置的这个区别。然后逻辑运算符，逻辑与逻辑非，还有逻辑与逻辑或还有这个取反。那主要是逻辑与和逻辑或的话，它们的最终计算的值是两个值当中一个，
然后关系运算符，那重点是这个等等于和三个等于的区别，全等和不和这个相等，他们判断。那对应的这个不等和不全等，那就差不多啊，原理是一样的。然后赋值呢，就是赋值和运算结合起来的，啊，加减乘除取余和这个等号结合起来，那运算并且赋值，然后是运算符的优先级。那这是今天的主要呢，就这么一些内容啊。